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今天我们要聊一个在佛教修行中几乎每个人都会遇到，却又极容易踩坑的核心话题——布施。在开始之前，我先抛出一个让很多大修行人、大慈善家都感到后背发凉的反常识真相。在现代社会，我们常常看到一些企业家、大善人动辄捐款几百万、上千万，建学校、修寺庙、印经书，在世俗的眼光里，这绝对是功德无量，来生必定大富大贵。但是佛陀在《金刚经》里却泼了一盆冷水。佛陀说，如果你带着某种特定的心态去做这些巨大的布施，你的功德其实非常小，甚至可能成为你未来轮回受苦的枷锁。相反，一个穷得叮当响的乞丐，或者一个连饭都吃不饱的贫女，他仅仅布施了一碗剩饭，或者一盏微小的油灯，他的功德却比那些捐了几千万的富豪还要大出无数倍。听到这里，你是不是心里立刻升起了一个巨大的疑问？你是不是想问，法师，你是不是在歪曲佛法？佛法是不是嫌贫爱富？难道佛菩萨也看人下菜碟，嫌弃我们捐的钱少吗？我明明做了那么多好事，为什么生活还是不顺？为什么佛菩萨不保佑我？大家有这种质疑，太正常了。因为世俗的交易思维和佛法的般若智慧在底层逻辑上是完全冲突的。今天我不讲虚无缥缈的玄理，我们直接翻开《金刚经》第4品妙行无住分，看看佛陀是如何用一把金刚宝剑彻底斩断我们对做善事的执着，揭示出布施的终极真相。我们先来看看佛陀在经文里是怎么说的。佛陀对须菩提说，菩萨于法应无所住，行于布施。所谓不住色布施，住身香味触法布施，这句话信息量极大。什么叫无所住？简单用大白话翻译，就是你的心不要停留，不要执着，不要挂在任何一个对象上。我们普通人做布施，心里到底住在哪里？佛陀虽然没直接点名，但我们自己可以对号入座，看看凡夫的四住有多严重。第一，住在布施的物品上，你捐了100万，心里就天天惦记着这100万。你觉得我出了这么多钱，我的功德有多大啊？你布施了1袋米，心里就想着这袋米能救活几个人。你的心死死地住在了物质的数量和价格上。第二，住在受施的对象上，你帮了某个人，借了钱给朋友，或者资助了某个贫困生，你心里就有一个强烈的期待，我帮了你，你应该感激我，你应该对我好，过年过节应该来看看我。一旦对方没有表现出你期待的感恩，你就会愤怒，会失落，会到处说对方是白眼狼。你的心住在了别人的反馈上。第三，住在布施的行为上。你做了一点善事，立刻就要发朋友圈，要拍照留念，要让亲戚朋友都知道我是一个大善人。你享受的是别人对你的赞叹、夸奖和美誉。你的心住在了名声和虚荣上。第四，住在未来的果报上。你今天去寺庙捐了钱，心里默默祈祷，佛菩萨保佑我明天股票大涨，保佑我儿子考上名校，保佑我下辈子投胎到富贵人家。你把布施当成了一种商业投资，把佛菩萨当成了受贿官员。你的心住在了对未来的贪求上。朋友们，大家仔细体会一下，只要你的心住在这4个地方中的任何一个，你的布施就是有漏的，是有条件的交易，是带着钩子的施舍。
这在佛法里叫有漏福报。什么叫有漏？就像一个底部有破洞的桶，你往里面倒再多的水，最终也会漏得干干净净。你捐了 Evil One， 来生可能投生为大富翁，或者升到天界去享福，但是福报总有享尽的一天。当你的福报享尽，当你再次遇到恶缘，你依然会堕落，依然会在六道轮回中受苦。这就是为什么佛陀说住相布施不是真正的功德。那么真正的布施到底是什么样的？佛陀给出了一个极其高级的标准：不住色布施，不住声香味触法布施。色指一切有形有相的物质，你布施金钱、食物、衣服，心里不要想着这些东西有多珍贵，不要觉得我损失了多少。声指名声、赞誉，你做了好事，不要期待别人表扬你、感谢你，甚至别人不知道是你做的，反而更好。香、味、触指气味、滋味和身体的触感。法指思想观念和意识，意思是在一切感官对境和精神层面都不要有任何执着。为了让大家彻底明白，佛陀提出了大乘佛法中最高层次的布施境界，叫做三轮体空。哪三轮？施者布施的人，受者接受布施的人，施物布施的物品。三轮体空就是你在布施的时候，心里不觉得我是一个能布施的人，破除我相，不觉得对方是一个接受我恩惠的众生，破除人相，也不觉得中间有一个被我布施的贵重物品，破除物相。整个过程如同水流入海，自然而然，了无痕迹。我给大家举一个极其生活化的例子。你在街上走，看到一个乞丐，你觉得他可怜，恰好你口袋里有100块钱零钱，你就递给了他。给完之后，你转身就走了，继续赶你的路。你的大脑里根本不会去想，我刚才做了一件善事，不会去想我损失了100块钱，好心疼，更不会去想这个乞丐以后发达了，得来报答我。你只是看到他需要，你恰好有，你就给了，就这么简单。这就好比你走在路上，看到路边有一朵花快渴死了，你恰好手里有半瓶水，你就顺手浇了它。浇完之后，你会对那朵花说，我对你有你欠我一个人情吗？你会每天跑去盯着那朵花，看它有没有开得更好来回报你吗？不会。花也不欠你什么，你只是顺应了当下的因缘，做了一件自然而然的事。这才是真正的无住布施。当你做到了三轮体空，你的心里没有我，没有他，没有物，你的布施就再是世间有限的福报，而是与宇宙实相相应的无漏功德。讲到这里，佛陀为了让我们明白无住布施的功德到底有多大，用了一个极其震撼的、极具画面感的反差对比。佛陀说，若菩萨不住相布施，其福德不可思量。接着佛陀问须菩提，于意云何？东方虚空可思量不？须菩提说，不也，世尊。佛陀又问，南西北方四维上下虚空可思量不？须菩提说，不也，世尊。佛陀总结道，菩萨无住相布施，福德亦复如是，可思量。无住相布施的功德，就像十方虚空一样，无边无际，无法用任何数字来衡量。为了进一步打破凡夫对物质布施的迷信，佛陀在后面的经文中又抛出了一个终极对比。佛陀说，假设有像恒河里的沙子那么多条恒河，再把所有这些恒河里的沙子加起来，每一粒沙子代表一个庞大的宇宙世界。这无数个宇宙世界里全都装满了金。
银、琉璃、珊瑚、琥珀、cổ抹、玛瑙等7种最珍贵的宝物。有人把这恒河沙等世界7宝全部拿来布施。朋友们，大家想象一下这个画面，这功德大不大？这财富多不多？这简直大到人类的大脑根本无法计算，这是真正的天文数字中的天文数字。但是佛陀话锋一转，说了一句石破天惊的话：若复有人于此经中受持，乃至4句等为他人说，其福甚彼。如果有一个人能够信受奉行这部金刚经，哪怕他只是理解了其中的4句，比如凡所有相皆是虚妄，并且把这4句底的智慧讲解给别人听，这个法布施的功德远远超过用恒河沙数世界7宝进行财布施的功德。为什么？很多人想不通，捐了无数个宇宙的财宝，难道还不如给别人讲4句经文？这就是佛陀要告诉我们的终极真相。财富是外在的、物质的、有限的，而智慧是内在的、精神的、无限的。你给一个人1万斤大米，他吃几年就吃完了，他依然会饿，依然会在生死中轮回。你给一个人金银珠宝，他可能会因为财富而招来杀身之祸，财富反而成了他的催命符。但是你给他般若智慧，你让他明白了凡所有相皆是虚妄，你帮他斩断了内心的贪嗔痴，他生生世世都能受益，他最终能够脱离6道轮回，成就佛果。财布施只能救人的肉身一时，法布施能救人的法身慧命生生世世。更重要的是，物质的布施依然在相的层面，依然可能引发众生的贪婪和执着，而般若智慧是直接斩断一切执着的根源，让人彻底觉醒。这就是法布施的殊胜之处。你今天把这个视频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接触到《金刚经》的智慧，哪怕只有1个人因为你的分享而放下了执念，减少了痛苦，这个功德远远超过你捐款1万。因为钱有花完的一天，但智慧的种子一旦种下，生生世世都会开花。结果，为了让大家更深刻地理解无住布施和住相布施的本质区别，我们引入历代祖师大德的开示，来进行多维度的义理辨析。禅宗6祖慧能大师在《坛经》中对无住有极其精辟的解释。大师说，无住者，人之本性。什么是无住？就是你的心像一面明镜，物来则应，过去不留。镜子照一朵花，花来了，镜子里显现花，花拿走了，镜子里不会留下花的影子。凡夫的心不是镜子，是照相机的底片。别人夸你一句，你咔嚓拍下来，记在心里乐半天；别人骂你一句，你咔嚓拍下来，记在心里恨一辈子。做善事也是一样，做完就放下，心里不留痕迹，这就是无住。近代净土宗13祖印光大师更是苦口婆心地教导念佛人，如何将无住布施与念佛往生结合起来。很多同修每天念佛、诵经、做善事，然后回向给家人，求家人病好，求自己发财，求世间平安。印光大师说，这叫心量太小，住相太深。你把这些功德都注在了世间的有漏福报上，结果就是来生得一点人天福报，继续轮回。大师教导我们要把心量放大，每天念佛做善事的功德，
不要去求世间的福报，全部回向给法界一切众生，同生极乐世界。当你不求世间福报，只求往生净土时，你的心就无助了。你不执着于这个世界的得失，你的功德反而变成了无量无边的无漏功德，成为你往生极乐世界的最强之粮。这就叫以无助之心行念佛之行。祖师们的开示给了我们极大的安慰和指引，功德大小从来不看你捐了多少钱，而是看你的心量有多大，看你的心念有多纯粹。讲到这里，我们必须厘清一个大众最容易犯的致命误区。很多人一听三轮体空，听无助布施，立刻如获至宝。他们说，法师，我懂了，既然布施也是空，受者也是空，功德也是空，那我以后一分钱都不捐了，什么善事都不做了，我就天天躺在家里。这就叫无助，这就叫看破。朋友们，这是大错特错，这是把真空当成了玩空，把无相当成了自私。佛法讲真空妙有，正因为本质是空的真空，所以我们才要在事项上积极的去行善积德妙有。无助不是让你做，而是让你做了不执着。事项上要尽力去做，心性上要彻底放下。为了说明这个道理，我给大家分享一个佛教史上极其著名也极其震撼的公案贫女一灯。在佛陀时代，舍卫国有一位国王叫波斯匿王，他非常虔诚。为了供养佛陀，他在皇宫门外点燃了10万盏巨大的油灯，灯火辉煌，照亮了整个夜空。国王心里非常得意，觉得自己的功德无人能及。而在城的另一边，有一个叫难陀的贫女，她穷困潦倒，靠乞讨为生。她看到国王供灯，心里非常惭愧，觉得自己业障深重，这辈子这么穷，连供一盏灯的钱都没有。于是他整整乞讨了2天，只讨到了2文钱。他拿着这2文钱去油店买油，油店老板嘲笑他，2文钱能买什么油，连灯芯都买不起。但贫女的心极其虔诚，老板被感动，给了她足够的油。贫女拿着这盏微小的油灯来到佛陀的精舍，她把灯放在角落里，跪在佛前，发下了一个极其宏大的誓言：我今生贫穷，是因为前世没有布施，今天我倾尽所有供这一盏灯，愿我来世得智慧光，灭除一切众生的无明黑暗，度尽一切众生。到了第2天清晨，国王供的10万盏大灯油尽灯枯，全都熄灭了。而贫女供在角落里的那盏小灯依然光芒四射，明亮如初。佛陀的大弟子目可怜尊者看到天亮了，想把这盏灯扑灭，他用尽了神通，甚至引来须弥山的狂风去吹，那盏小灯仅不灭，反而越烧越旺，火光上照梵天，下照地狱。目以莲尊者非常震惊，问佛陀这是为什么？佛陀微笑着说，这盏灯不是你的神通能灭的，因为贫女供养这盏灯时，心无杂念，倾其所有，且发下了度尽众生的菩提大愿，他的功德胜过国王供养10万盏灯的功德100千万倍。朋友们，听完这个公案，大家明白了吗？国王供10万盏灯，心里带着炫耀，带着傲慢，带着对功德的执着，这是住相布施，所以灯会灭，福报有尽。贫女供一盏小灯，倾其所有，心无挂碍，发大菩提心，这是无住布施，所以灯光不灭，功德无量。
佛陀鼓励我们做3种布施：财布施、法布施、无畏布施，3者都重要。但无论你做哪一种，都必须做到3轮体空。你不要觉得我是导师，我在教你，不要期待对方感激你，也不要执着于你讲了多么高深的法，你只是恰好懂得一些道理，他恰好需要你分享给他，如此而已。就像阳光普照大地，太阳不会说我在利益你们，你们要感谢我，它只是自然的发光发热，这就是它的本性。当你的慈悲也像阳光一样，无条件、无分别、无所求的照耀一切众生时，你就真正懂得了妙行无助的精髓。那么作为烦恼厚重的现代人，我们到底该如何把无助布施落实到每天的生活中呢？我给大家3条具体可执行的日常实操指南。切忌假大空，全是对治我们现代人痛点的良药。第一，财布失去恒化，把行善当成丢垃圾。现代人做慈善太喜欢留痕了，捐款要截图，做义工要拍照，生怕别人不知道自己是个好人。从今天起，试着做匿名布施，在网上捐款，不勾选显示姓名，在寺庙做功德，不写自己的名字，在路上看到需要帮助的人，默默递上零钱，转身就走。在心里告诉自己，我布施不是为了买名声，而是为了丢掉我内心的贪吝。我把钱布施出去，就像把心里的垃圾丢进垃圾桶一样，丢完了，心里干干净净，绝不回头看一眼。第二，法布施与无畏布施日常化，不居功，不期待。不要以为只有上台讲经说法才叫法布施。你在朋友圈转发一篇充满正能量的佛法文章，让一个焦虑的朋友看到了，心里得到了安慰，这就是法布施。同事工作失误被领导骂，心情低落，你走过去拍拍他的肩膀，说一句鼓励的话，给他安全感，这就是无畏布施。做完这些，不要觉得我帮了你，不要期待对方请你吃饭或者对你感恩戴德，做完就放下，心里不留一丝痕迹。第三，念佛回向扩大化，用无助之心求往生之果。每天念佛诵经做善事，千万不要回向给保佑我发财，保佑我病好。世间的福报是有漏的，求来了也守不住。你要把心量放大，回向给法界一切众生，愿大家都能离苦得乐，同生极乐世界。当你不再执着于个人的得失，当你把小我融入到大我之中时，你的心就无助了。这种无助的念佛才能与阿弥陀佛的48大愿完美契合，这才是往生极乐世界最稳妥的资粮。讲到最后，我想为大家做一个认知的升华。很多人对布施有一个终极误区，以为布施是为了得到更多，我捐了钱是为了得到好名声，我做了善事是为了得到好报应。朋友们，布施的终极目的从来不是为了得到，而是为了放下。放下对我的执着，放下对物的贪恋，放下对果的期盼。当你通过一次次的无助布施，把心里的贪嗔痴一点点掏空，把那个虚幻的自我一点点瓦解，最终你会发现，当你什么都不执着，什么都不想占有的时候，你反而拥有了整个宇宙。你的心变得像十方虚空一样广阔无垠。这就是《金刚经》要给我们的究竟解脱。而我们净土中的念佛人更是有着莫大的福报，因为阿弥陀佛在因地发下的48大愿，就是宇宙中最大最彻底的无助布施。
阿弥陀佛没有执着于我是佛，没有执着于你们是凡夫，他没有条件，没有分别，无所求地，将极乐世界的无尽庄严白白地平等地布施给十方一切众生。我们只需要放下心中的执着，老老实实的念一句南无阿弥陀佛，全盘接受佛的无住布施，就能横超三界，往生净土。人生短暂，世事无常，不要等到临命终时才懊悔一生都在为住相而奔波，不要等到福报享尽才惊觉有漏的善事终究是一场空。从当下这一刻开始，用《金刚经》的智慧行无住之布施，用具万德洪名安住我们清净本心。愿我们都能看破娑婆世间的虚幻外缘，斩断心中的贪执枷锁。愿我们在此短暂一生之中行无缘大慈，做无住布施。愿诸位临命终时蒙佛亲身接引，往生西方净土，花开见佛，证得无生法忍，早日成愿再来。广度有情，感恩各位的聆听与相逢。愿诸位法喜充盈，修行无有阻碍。愿诸位信愿坚固，持念佛号永不退转。南无阿弥陀佛。